上集说到，绵羊队过关斩将，终于进入击剑总决赛。这回，他们的对手是为求胜利不择手段的山羊三剑客。面对阴险的山羊队，绵羊队能顺利夺冠吗？羊羊运动会第18集，无缘夺冠。各位观众，今天是击剑总决赛。身为真相大揭露的主持，我会带大家一起去看看参赛选手的情况。首先是采访青青草原的绵羊队，慢羊羊村长，今天你们有把握赢山羊队吗？青青草原队加油！我们一定会赢的。看来青青草原队还蛮有信心的。不过，我想知道村长打算怎么应付山羊队的损招呢？哈哈哈哈！想瓦解山羊队的损招，只要蒙住眼睛不受诱惑就行了。看来只好用 B 计划才能战胜山羊队了。都收拾好了吗？你们不觉得这样做太卑鄙了吗？其实，以你们的能力，青青草原队根本就不是你们的对手。师傅，我们是怕有意外发生，为了确保这块奖牌不失掉，所以我们就……你们不用解释，靠歪门邪道去得到胜利，我才不稀罕呢。现在你们有2个选择，要么靠真正的实力去参加比赛，要么你们就退出比赛。师傅，师傅！哎呀！刚才我们采访了绵羊队，现在轮到山羊队了。他们好像发生了争执，打起来了。看来我们来的不是时候。别让他们走，要不然的话，打晕师傅的事就会传遍整个草原的，明白了吗？上！比赛开始，请2队派队员上场。实行 B 计划，由懒羊羊先上场。什么是 B 计划？为什么是我先上场啊？懒羊羊 ，B 计划就是由我们最差劲儿的一个与对方最厉害的一个对决。输了没所谓，因为我和喜羊羊会对付山羊队的第2把手和第3把手。这样，我们就能稳操胜券了。你们小看我，不过比赛开始啦！绵羊队，你们派谁上场啊？奇怪，刀羊怎么不在呢？是啊，村长，说起来也很奇怪，今天也没见到潇洒哥和黑大帅呀。荒山野岭的哪来的电话声啊，老婆？而且这电话声好熟悉啊，好像是黑大帅的那一个吧？老
老婆，你不是想吃羊肉吗？很快就有的吃了，老婆，而且还有2只蛋做拌料呢。老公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忘了泥巴受热会干裂的。老婆快跑！站住！你们2个笨蛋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！香草哥，你快去帮忙，我去找慢羊羊他们。你跑完没有啊？这一局绵羊队胜利，山羊队的队员请求暂停，双方可以回休息室休息。我赢了！我赢了！我赢了！我赢要了！混蛋，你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哎，你们听，这不是黑大帅的声音吗？刀羊爷爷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小心我那些徒弟。哼，我们绵羊队一定会赢的。你听我解释啊！比赛开始，请双方队员就位。沸羊羊，你先退下，让喜羊羊先上。村长，不是说好了让我来对付山羊队的第2把手的吗？是啊，村长。我怕刀羊有什么诡计，先让喜羊羊去应付一下。师傅，你别叫我师傅，想继续参加比赛，就不要想出那些歪点子。师傅，你带我去评委那儿自首吧。好吧。哎呀！裁判，山羊队犯规了，他们犯规了。回来了！你逃不掉！我一定会回来的。现在是1比1，不知道接下来会怎么比赛呢？村长，别泄气，
喜羊羊输了，还有我呢。没用了，刚才我向裁判投诉山羊队，结果裁判出了个主意，说为了公平比赛，抽签决定第3场谁出赛。那抽到是谁出赛呢？懒羊羊。啊！天哪，为什么不是我出赛啊？村长，都怪你！为什么不让我参加第2场比赛呢？慢羊羊，教出这样不择手段的徒弟，我们输了。慢羊羊，要不这样，我向评委揭发他们的罪行，取消他们的资格，把冠军还给你们。输了就输了，志在参与，只要付出努力，赛出实力，拿亚军也是光荣的。你这么说，我真是输得心服口服啊！原来我还想把冠军让给你们绵羊队呢，看来呀，现在不需要了。其实我也很想得冠军的，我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真笨。体育小知识。击剑项目会用到以下哪种剑 ？A. 青铜剑 B. 西洋剑 C. 刻舟求剑。正确答案是 B. 西洋剑。